那是莫旋风。他定来追番重敌，难道又有新番了？哎，最近新上了补星司缘起，不早说，走去看看。不错呀，里面还有我墨家，我喜欢。在你身上有神秘的力量，穿过人群昂扬。用你想象定格每一道光，在黑暗中释放。我的一切都是肮脏，外人看似仓皇。你的周围出现光芒，转身变换了模样。冥冥中种下了坚强，如果我有力量，任我横冲直撞，连踏世界的荒唐，迈向成王。记住，咱们的目标是头筹。妖精，销毁我墨家！天机，不可！我混蛋！只要我墨天机还活着，你们休想毁掉墨家！天机可知，天意无可达。天下月白，近墨者黑。墨家上同，你又何必不同？上同？你们不想要异能吗？你们不想要异能吗？想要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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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日此地，谁不想要异能？只剩下你一个人了。这就是人心所向。我胡闹！我们护顶有功，
邹氏可不能偏袒他们。是啊，得靠着我们来。没错，不能偏袒他们。我们先来的。若不是巨大侠出手，丁早就毁了。若论功，也是巨大侠立头功啊。对呀，多亏了巨大侠。巨大侠这么厉害，就问巨大侠。若不是你们捣乱，又哪来墨家自相残杀？就是我们家就是捣乱。谁呀？你去伪君子，说什么呢？不管怎样，异能仅汇集100人，必须我王家一份。想乱来吗？那就试试看呐！诸位莫要担心，五行会万物，阴阳无死心。任何人只要在这泰山之巅、太极之内，皆能得异能。真的可以吗？可以吧？邹氏，此事当真？不过得怎样的异能，那就要看各自的潜质了。可有人却说，得异能者最多不过10人。袁曹薇，你敢骗我们？啊！你们攻山，难道是他引上来的？没错，他先跟我们合作，又劝我们攻山，原来是想让我们争个你死我活。想必游侠也是这么被骗上山的吧？镜子里，他们栽赃主公。阿三问主，别动。明明是他们贪图异能，离世却反咬一口。人心险恶，采薇身不由己。五色石中，我有3块，每一块都是西洋元士拿命换的。敢问，你们又做了些什么？不错，若无五色石，恐怕在场各位皆得不到异能。莫要再为难这个女子。土色石和水色石也是我等游侠拼命所得。邹氏，五色石已经到手，太极之内阵法大成，那就有请武师入位了。人心险恶，各怀鬼胎。即使天下人皆要异能，我莫天机也绝不要。你上这么重，不知道吗？杀我兄弟，命留下！可快意恩仇，但绝非滥杀无道。好，好一个绝非滥杀无道！却不知在此人面前，你还有没有资格说这话？屈太恒，你还认得我吗？都说天下游侠皆敬佩巨大侠，那巨大侠不介意本公子来讲讲巨大侠的光辉事迹吧？你手中的土色石，便是让这位兄弟帮你挖墓盗取，而你却过河拆桥，痛下杀手。只可惜，这位兄弟的心生在右侧，那晚。巨太恒，他竟然如此卑鄙，所以我和采薇才提醒你，莫要被表象迷惑。这个伪君子，我……诸位兄弟，莫要被他骗了。你们看，那边亮了！来了，终于来了！
我也有异能啊！所有拦阻的，快撤！快护艇！曹阳，这就是你说的次异能？暮色时有诈，导致心理失衡。我再不制止，星矢力一到，我等将毁于一旦。快！我家弟子撤离！快！撤离呀！难道莫天机是对的？虎脑山移，天地裂日。玉子，担心时即将引爆，这里危险，我们快撤！我和阿泽要去护顶，快带阿若离开。巨子，快随我来！天星哥哥，快走！巨子，快啊！老师，怎么会这样？暮色时如果再不归位，星矢大陨，我们所有人都活不成了。你二人快去阴阳鱼眼救位，快！强合力，外仓冲！天星哥哥。
色石，你在哪儿？难道我祖养的惊天伟业就要毁在暮色石上了吗？原来是你！暮色石已归位，五行开化。天行哥哥。天行哥哥，参卫，参卫，参卫！天不负我，天不负我！成了，终于成了！阵风雨中分装，不顾心之伤，寒光贴一苍苍，冷血暗弓喷张，剑舞旌旗飘扬，乾坤人自翱翔。蓦然回首，月下孤影仓皇。专注歌影红妆，想洒下月光，宁愿尘缘散尽的彷徨，黑暗深渊凝望。女红披上戎装，许诺是假的荣光，是以为所是担当。爱与情何以问，生死何以谈，为寄情愿长存，每不再待重生。愿逐歌诉红妆，把酒当月光，哪怕尘缘散尽，心不忘，舍身奔赴愿望，不计虚幻。